疾风骑行去新疆，一路狂风任我闯，不达目的不罢休，历时5载到新疆。曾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。所有的东西已经收拾好了。昨天晚上在这个桥洞里面住，真的是一言难尽啊。那边是铁路，头顶上312国道，我的身后那边是高速。一晚上车根本停不下来，噪音根本停不下来。大货车特别多，这个大货车走过之后，感觉它要把我吸过去似的。所以说2个手一定要抓好方向盘，要不然的话很危险。现在还行，太阳出来了，待会儿沙尘又起来了。上午沙尘还小一点，这个今天下午沙尘又开始大了，也不知道这边的大风沙尘什么是个头？这种天刮的你刮傻了，头痛。赤金镇东湖村党群服务中心。党群服务中心旁边有一个小亭子，咱们去休息会儿。根本动不动，风太大了，风实在是太大了。在这个东湖村党群服务中心这个棚子下面避会儿风，喝口水补充一下体力。我的天哪！这会儿是中午的2点钟，风还是如此大，天色还早。如果说稍微再晚一点，我都考虑在这个地方搭个帐篷，是不是挺哇塞的？这是咱们的自行车。疾风骑行去新疆，一路狂风任我闯，不达目的不罢休，历时5载到新疆，加油！
走了。平时都是别人帮助我，今天也算是帮助了一次他人。刚才那个甘肃大哥拉的泡沫板，风太大了，刮掉了。看到我了之后给我打招呼，给他帮忙，弄了10分钟左右，给他弄好了。刚路过一个小村子，吃了一碗刀削面，15块钱。那个饭店老板送我了2个鸡蛋，非常感谢。在他那儿又洗了个脸，接了1桶水，晚上做饭用。在附近小商店买了点水之类的。现在是下午的4点钟左右，风依旧还是那么大。咱们距离玉门市区还有40公里，前方找个桥洞，今天晚上继续住桥洞。请问你来自哪里？你可曾听说过阿瓦尔库里？他带着我的心穿越了戈壁。刚才忘开这个摄像头了。非常感谢甘肃的一个大哥给我了一瓶水，他说他要去玉门，他那个是那种厢货空车，邀请我了好几次，非常感谢。我最后还是给他说的，我想着慢慢走，太感谢了。他临走之前给我了一瓶水，太谢谢了。咱们现在距离玉门还有30公里左右，今天又遇到好人了，点赞！坚持就是胜利，道路艰难，勇往直前。到玉门市还有38公里，好快呀！昨天看还有60公里呢。前面看到有下坡，就看看前面有没有桥洞，避点风。这会儿已经6点47了。听当地人说，每年的3月份就是风季。你们知道什么叫风季吗？沙尘暴的天气。看到国道旁边有一个桥洞，这会儿咱们下去看一下，看看高度怎么样，大不大，干不干净，能不能避风。今天晚上就在这个桥洞了，水泥地，非常干净，也没有地雷，宽度也刚刚好。你看上面有这么高呢。搭帐篷的话，横着搭是够的，周围也有很多小柴火，包括煤块，看到没？超级多的煤块。咱们现在把那个自行车推进来。
去捡了特别多的这个柴，还有煤。咱们今天就在这个桥洞露营了呀。附近风太大了，8、9级的大风，最近飞不了无人机。刷到此视频的所有的哥哥姐姐、叔叔阿姨、爷爷奶奶，大家留一个免费的关注、免费的赞，咱们明天见。